实际上呢，就是说呢，如果你将来要能够哈，哎，它帮你自动完成的话，其实录制剧集算是一个不错的方法，但是它有一些我是觉得不是很好的，不是很完美的地方，就是说它毕竟还是自动帮你产生的，而且它是记录你的滑鼠键盘动作，所以有的时候说真的哈，程式变得相对的有时候比较冗长，而且呢哈。有的时候其实不需要写那么多程式，但是因为它为了要记录你每个动作，所以它每一个程式都帮你记录下来了。那当然呢，最好的方案呢，以后如果你不会写的部分，你用录制的；那你会写的部分呢，其实你可以用 VBA 自己可以慢慢去就把那个步骤写出来。不过也许你现在功力还不够啊，不过没关系，可以按部就班。那待会的话，我们一样。会把那个就是录制剧集这部分哦，哎，再转成自己写的 ，OK， 也就真的是自己写程式哦。现在这个感觉是虽然是程式，但是问题哦，这毕竟不是你自己写的。那过渡期，可接下来的话呢，那我们要怎么知道说它程式放哪里？接下来我们了解一下环境哦。刚刚录制剧集嘛哈，然后这边是剧集的位置，那我们可以用执行的。那除了执行之外哦，底下有个编辑。啊、其实这个编辑、哦、它其实就是怎么样，帮你把这一段程式哦，帮你秀在哪里，帮你秀出来了。不过它其实也是呼叫这个东西了，按下编辑之后、哦、它其实就是呼叫这个东西。那也就是说，如果你按这边跟直接点这边，结果会是一样的。哦，我们来试一下，来跟各位说明一下。所以接下来会越离那个 Visual Basic 越来越近、哦、然后编辑一下，哎，跳出来了。啊、理论上它应该会盖住画面，不过我的习惯、哦、通常会怎么样，把它移到旁边一点点。为什么？因为、哦、通常还是习惯，就是你要看后面到底需要做什么，你再去撰写对应的程式。那所以、哦、通常还会让它浮动在上面，所以我的习惯是把它浮动，然后稍微缩小一点点放在这边这样子。那接下来的话呢，稍微跟各位说明一下环境。哎，首先第一个，你的程式写在哪里？哎，你有没有发现，手机号码串接，第一段，第二段是手机号码清除。那基本上特别注意哦，它的结构一定是什么呢？它一定是一个 sub 开头。那也就是说哦，将来一个剧集录制哦，它一定会先帮你产生一个叫 sub 的东西。那 sub 的东西对应到就是一个按钮，也就是说你这个 sub 哦，它可以透过一个按钮可以帮你做执行。那会有一个 sub 哈，会有个 end sub 结束，所以它的头在这里，尾巴在这里，这个叫一段程式，一个 sub。那它的名称放后面，并且会有个小刮弧在，这个它的结构哦，也就是少一个地方都不行，你不能乱改 ，OK， 它一定要有。那程式就写在这里面，那上面的话呢，你会发现是绿色的字，为什么？因为上面只要是开头是单引号开头。那在 VBA 里面、哦、都叫做注解。注解的话就是说、啊、这个程式不会被执行，写给你自己看的、啊、不过它加了这些东西，我就根本一点用处都没有。所以首先、啊、你第一个动作可以怎么样，把这些它加的注解可以删掉，因为我觉得它加这个好像有没什么意义、啊、那再来的话呢、啊、我们可以自己加一些注解 OK。 不过加注解之前、啊、可能会有个问题啦，什么字太小，没有不知道各位看会不会觉得，一般习惯哦，这字太小，打当然打时间越长，你看得越花，所以怎么样？工具选项，如果字要放大的话，记得哦，工具选项哦，撰写风格哦，把9号字呢，大概至少改12号吧，我按个确定，哎，字稍微放大，那放大之后的话呢，哈，这边其实可以再把它拉宽一点点哈，那这样子可以看到。首先的话呢，我们第一个先确定说你的程式放的位置，所以记得哦，从这边按下编辑跳到这里来，或者另外一个方法直接按这个什么 Visual Basic， 哎，也可以跳到这一段来啊。但是你没事哦，你不要说就是看到叉叉就想要把它关哦。有同学之前就这样，哇，全部关了，关了之后怎么办呢？他想说完了哦。啊、想说一般关掉之后再打开会不会出现呢？还是没有？哎，完蛋了、哦、他想说完这怎么办？要不要重灌了、哦、其实不用麻烦了、哦、
特别注意哦，它的结构哦，一刚刚这个上面这一块叫什么？检视里面哦，有个叫专案总管的东西。OK， 在这里，下方这个东西叫什么？检视叫做属性视窗。不过属性视窗哦，这个可以往下拉一下，这个没有也没关系啦。好啊，刚刚的程式放哪里哦？特别注意哦，它一定是放在模组里面。所以如果你要开的话，怎么开呢？很简单，点它两下就好了，程式就打开了。好，你要注意哦，因为我发现有些同学会关不会开哦，都不知道放哪里。OK 哦，如果关掉没关系，反正你不小心关，你就自检视专案总管，点两下，又 OK 了。好，这第一点哦，所以刚刚主要是了解一下环境啊，并且把字放大哦，工具选项这撰写风格可能改一下哦。然后再来的话呢，我们就要把刚刚的那个句集哦，里面因为你写完程式，因为我们做三个动作，那个三个动作其实对应的程式就是这些一哦，所以一般习惯上我会在这个上方加上注解，而、我刚刚讲过注解是单引号开头，单引号哦，单引号哦。第一件事情是什么？可能我这边就是做游标放在那个什么，放在一四处，也许你就打一下吧，自己打一下，写给自己看。游标放在一四，啊，简单打一下哈。然后第二个动作什么了？大概就是这个有没有？所以他帮你写这个 range 什么呢？一四点十。所以以后哈，假如说你录错了哈，你甚至直接可以在这上面修改都没关系。OK， 你慢慢的要学会录制之后哈，在上面加一点点注解，那你可以越累积越多，你就知道哦，原来录下来的东西哈，里面其实是可以要怎么写才能够达到什么样的功能啊？第二个什么呢？输入公式嘛，有没有公式打勾嘛？所以就第二个，那第三个是自动填满，其实你自动填满猜应该可以猜得出来，它有个关键字有没有？你那个有一个选取区后面有个 auto fill。有没有？destination 有没有？然后这个范围就给他，所以这个地方应该就是3。那后面你可以自己再打，这个注解里面字要打什么？自己可以，因为主要是写给你自己看的，你怕之后的话你录的内容啊，大概我这边云端上哈、有加上注解的，所以我拿这一段来 call。所以下面这一段，所以两段嘛哈，所以我这边是已经打好注解的，然后我把它怎么样，直接放到这边来，我把它盖过好了 ，OK， 反正最后做完就长这样子。那这个好处就是将来哦，你回头看你的程式哦，你不要看哦，不然你录完之后，说这过一段时间之后，你根本不知道你做了什么事情，啊，这点其实还蛮重要的，尤其是你将来还要再回头看这些东西的时候，要看得懂啊，不然说真的，你把注解都拿掉，你。直接打开哇，完全就昏了，因为完全不知道自己在做什么哈、所以加注解我觉得也是录制句集的一个部分哦。如果这些没做的话，当然你还是可以执行啦，只是说你将来这程式到底做了什么事，你可能会不知道。OK 哈、所以这个部分，那、将来呢，撰写 VBA 需不需要呢？其实也需要哦。OK， 因为哦，你写完之后，你也许当下你记得，但是你要想你未来还能不能记得。OK， 如果你未来你不记得哦，我强烈建议呢，你一定要打一些注解，否则的话呢，以后你根本看不懂，除非你本身已经是高手了啦，哦，比如说有些高手打一打算了，他都看得懂，像我自己不打注解我也都看得懂，但是我还是会把注解加一下，为什么？因为我觉得是好习惯，哦，否则的话，有时候你不加这些东西哦，将来会看得很辛苦。OK， 好、所以请各位试一下，把这个 Visual Basic 稍微熟悉一下，哦，我大概一有没有？从这边你可以按编辑也 OK， 或者是从这边 Visual Basic 也 OK， 啊，你可以试着哈、把这边关一下，啊，记得要能够打得开哦，哈、这个检视这边有没有？然后打这个，然后字可以放大嘛，哈、我刚刚讲过，那另外加上注解看看，哦，了解一下这个环境，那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哈。那跟各位讲一下哦，这个句集录制所产生的模组哦，跟我们自己撰写的模组其实是放在同一个地方哦，所以哦，你那个录制句集跟自己写的位置哦，其实是
一样的啦，所以未来如果你要自己写 VBA 的话，写的位置哈一样是在模组里面，好，这个可能要注意一下 ，OK 哈，先熟悉一下这个 Visual Basic 的环境，那并且在那个你刚刚录制句型的地方哈，把刚刚做的那一些动作加上注解，然后 OK。